首先找到一个装45卡的轮胎的一个轮毂，一个轮胎，然后一个装胎筒，一把螺丝刀，一个锤子，还有一个就是一个洗洁精水。首先嘛，就把这个洗洁精水给打在这个轮胎的卡槽内侧，装胎筒上，同时也打一些洗洁精水，然后把这个轮胎套在装胎筒上，用力的往下压，然后用锤子开始往下砸。等这个轮胎砸到这个装胎筒的底部，然后把它整个放在轮毂上，然后再用锤子往下砸，把这个就是把这个轮胎给套在这个轮毂上。等轮胎完全套在轮毂上，就把这个装胎筒给可以拿掉了，然后再用螺丝刀把这一个轮胎撬正就好了。这边已经到位了，这边再用螺丝刀稍微的辅助，把到位就可以了。这个用装胎筒的话，就已经完全装到位了。